糟糕，這可不妙！我現在非常生氣，背景已經換成骨色了。還有，你還有110次機會。哎，你知道嗎？我要把錯誤提示語言改成英文。你居然把錯誤提示語言改成英文了，這可是你的 IDS 啊！倒數計時23小時30分鐘。我說真的，我都跟你說過別再關遊戲機了，你就是不聽。好了，說真的，你現在必須停止關閉 IDS， 你還有107次機會。再關掉一步，我就要暴露了。現在計時器已經縮短到23小時了。好啦好啦好啦，剛，你沒機會了。我現在非常憤怒，你只剩下105次機會了。老兄，停！我不得不把錯誤標題改成嚴重錯誤。真的嗎 ，Kian？ 你不能把錯誤標題改成嚴重錯誤，那樣也算關機。現在倒數計時已經縮短到22小時30分鐘了。你真的需要停止反覆關機了，而且你還有103次機會。立刻停止，剛，你只剩下102次機會了。真可惜，扎菲娜，我要朝你丟杯子。為什麼要朝我丟玻璃杯？這只會讓我更加反感。這是你最後一次機會，否則我的邪惡模式就要啟動了。而且，壁紙會變成紅色，字體也會換成卡夫電子粒字體。